闭锁性骨折 X 光片嘛。那这是小腿的骨折，小腿骨这边骨折，那医生通常会怎么处理？就是打钢钉，就是会长这个样子。那骨头的症状就是你就会感觉骨头断裂，然后疼痛肿胀，皮肤整个会变颜色。那当然就是这个时候可能会变成畸形，因为你的骨头已经断掉了。那更严重的话就会造成严重性的出血，那甚至于导致休克。那骨折固定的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就是避免你的周遭组织受到2度的伤害。那车祸的患者最怕的就是颈椎受伤，所以一般呢，如果说在路上看到车祸的状况的时候通常就要很小心那个骑摩托车的骑士。如果他躺在地上的话，这时候可不可以去移动他？就尽量能够不要去移动，就是不要去移动它，然后让它就是可能就让它保持现场状况，然后等那个救护车来到达现场之后，再去做一些判断这时候应该都是会上警圈的。如果说骑士是昏迷的，或者是说骑士已经疼痛到没办法动的时候呢，可能就是会上警圈来做处置。然后高处坠落，就是有这几种状况的时候，就是必须要固定，靠固定来保护这个伤患，车祸。那再来就是当你固定之后呢，因为它就可以免除掉一些在2次的伤害之后，它就可以比较不容易有其他的感觉。当然它就是可以减少疼痛，然后减少出血，然后也避免血管的压迫跟循环的受阻。这个部分当然就是要看说各位你们在做包扎的时候有没有把它做一个很好的包扎。如果说他今天他的受伤的部位是骨折，那各位急救员帮他做了简单的包扎之后，那理论上他就应该会有这些可以减少疼痛减少出血但是如果说你包扎的方式可能不是很正确的话，可能就会造成它会更痛，因为你包到不对的地方很可能它会持续出血，因为你可能包扎太紧，诸如此类的。那固定的器材刚刚就是有提到说其实因为有时候在外面的现场可能我们没有办法，可能除非你是那个专业的急救员每天都是携带让急救包出门的，不然的话，通常你不太容易会有适当的器材来处理你现在所遇到的状况。那当然就是这时候就是发挥大家的创意的时候比如说哪里断掉，需要做一些那个固定的时候，那你可以随手可以用的就是这些东西，枕头纸板杂志这些，木板当然是比较好的，三角巾那如果没有三角巾怎么办？浴巾毛巾这些都可以使用，就是你看现场的状况。像之前有一个就是有一个女生她可能跟男朋友吵完架之后呢她一拳打向那个玻璃镜子玻璃，然后整个手是穿透过去的，然后她要做一个动作，再把手拉出来，这时候就造成她整个手本来她击拳过去之后没事情，对不对？拉回来之后，事情就来了，他整个手就被玻璃割伤。这时候开放性伤口大概就是10到12公分左右，还蛮大的一个伤口。然后这时候他当然就是怎么样，
有这样这么大一个伤口之后，当然就是血流如注，整个地上全部都是血，整个地上全部都是血，大概那时候评估整个地上的血大概就是可能大概就是快200cc哦。那他第一个动作是做什么？压住伤口，压住伤口，然后当然就打119了嘛，然后就等119来现场处理。可是他在现场其实可以，如果说他在现场等待的时候，他其实还可以做一个动作，其实就是可以再找一些辅助的器材，比如说他赶快再拿那个毛巾，毛巾压住伤口，或者是说可以用一些比较固定的东西，可以把他手臂